一首《几度梦回大唐》送给大家，喜欢的话评论、点赞、加转发。我是你们的好朋友 MC 马公道。喂喂喂。谢东如啊。几度梦回大唐，心中无限凄凉，昔日王者断肠，反攻七舍天堂。几度梦回大唐，心中无限凄凉，昔日王者断肠，我弯弓射天狼。三头逆转诸回，看罢轮回梦想碎，随风逐波霸天威，我曾是轮回斩天锤。这一次我踏玉宇，醒知神魔天魔前，这一次我的独步武林，赤是少爷是龙吟。昔日将你打入深渊，随着时光特别前进，我化风派出剑，今日我定杀破天。山剑之中听我号令，携带行兵昆仑镜，势必拿下二刀革命，还我帝都的安宁。为客亡命者杀，拜上受难者杀，不忠不仁者杀，不仁不仁者杀。王九幽冒着七剑挥笔，喷墨绣星宿，看天下烽火烈日，战我隔山斗苍天。王九没有那么拽，我苍天为我在逆转了。这一次我来要求板，天下为我在呐喊。就算如今一人走，不会提到王侯，当马站在包房口，是否还会欺我手？没有当年那些话，怎么能够放得下？就算那时的君王话，割袍断义便白发。我一个人生活，孤身一人去漂泊，连你离我不在多，怎样离开这个国？无怨无悔的呐喊，那无悔青春的不满。现在问你能敢不敢呢？能否握刀再重返？王姐出我破天翻，一改金蝉冷飞飞，一刀问我四月翻，我猛扰万人震天穿。